现在是我和喜猫去接小蠢猫，然后这一次呢，小蠢猫的那个领养人跟我老公发消息。送给一个没有经济能力的人，就是主要是这个人他说他自己家也养了一只猫嘛，然后他那个猫也养了1年，然后又说都特别喜欢这种乖巧的猫，然后哎呦就说家里人也很同意他养猫的，就把猫给他了。其实中间看了还可以啊，那时候不是发过照片什么视频？对啊，就看着还可以啊，但是就是太郁闷。向右前方进入辅路，随后。那我把手机开着，就是保险一点嘛。我把手机的录像开着，不让他发现就好。要不这个挂你身上，因为他认识我。哪个挂我身上？就是那个。可以啊。即将到达目的地。可以。是去他家接还是他送出来？我打电话问一下。喂。喂。我在那个路口等你吧。就你给我定位的那个位置。好的，好的。真的很对不起。他是什么样的情况？他是那个后腿那边划了很大口子，然后有很多蛆在那边。我是今天才回来，因为之前在住院。那先把这走吧，那就先拿走吧，直接拿走是吧？对，等会儿碰到伤口可能会感染。好的。真的很对不起，都是我的责任。好了。他在哭。啊，傻咪，没事。真的很对不起。没事了。没有负到责任。哎，没事。啊，行了，宝宝，行了，行了，这个拿来个这个小敲的。哦，行了，那没事了，那我们自己带回去就好了。我们就他们这个要这个塞完了烟的管子今天会在的，这个带的，我没听带了，哎。对不起。快过去。没事，你们先走吧，我们直接开车走了。那个小准平安了，可不可以发个照片给我看？好的，我现在送他去医院，直接先送医院。放后面吗？放那个前面的那个。把吃的拿上去吧。真的很谢谢你的人来。行，那你们先回去吧，没事。好的。好的。拜拜。我跟喜猫已经把小蠢猫接到了，然后跟张医生说了一下大概情况。9点钟左右的样子到张医生的店子里面，张医生会等我们的。现在我们在回去的路上了，已经。我们现在是刚下高速，我跟婷婷是2个人换着开的，我开高速，他开低速。刚才一直没有听到他声音，不会挂了吧？现在这么快呀？我有听到他的一声。是吗？对。咪咪，我把窗户关一下。咪，小蠢猫。哦，回答了。还活着。行。真的是作孽嘞！怎么没看到猫？它是不是跑出来了？哦，在后面。不是有一个空箱子？哎，那是空箱子，我傻了。懵掉了。懵掉了。2 hours later。现在我们到了医院附近了。咪咪，好大一股腐臭味，就是肯定是腐烂掉了的。可怜。咪，哇，瘦了好多啊。脸都尖了。不怕啊，不怕。阿姨来了，不怕啊。张医生，好久不见了。我感觉张医生头都秃了。没有啊，头发长了，我觉得。不怕。
它挺脏，你可能要戴手。它那个会让人碰。很大味道，肯定是腐烂了。不知道让不让碰。它很乖的，它不会怎么样的，它不凶。对，就是这个就是我之前说的那个智障猫。来了，咪，它可能走不动吧。待会直接把它的箱子丢掉，不要它的箱子了。箱子里面很脏很臭。来了，出来。没事，咪没事啊。哦，它好瘦啊！哦，乖。哦。天哪，是怎么成了这个样子？我的天哪！乖，没事。他这样那个太严重了。啊，还有得救吗？我担心他扛不起这一阵麻药啊。他现在这个是发现他是哪里伤了，我都没有看出来。你看，哎呦，这里都是有蛆的。先给他清一下，看要不要，就这样清肠，看一下是什么。你看在这里都有蛆的，都是有蛆的。哦，哎呦，全部都是蛆，我的天哪！乖。药浴呢？药浴的话嘞？药浴。对啊。没有用的，它这个很大面积感染。它是大面积感染。对。这个。试一下嘛，要不？用一点药的话，都是对它有点毒性的，我怕它身体承受不了，因为它已经太瘦了。一般情况下的话，都是直接用手抓，直接清理掉，每天清理。它是我遇到过最严重的一只长蛆的，因为之前长蛆的话，也就一处伤口长蛆，它是有好几处伤口都长蛆，而且是大面积的伤口。它疫苗没有打过的。打过的。打过了。对，3针疫苗打好了之后才送的。哦，好的。好，乖。乖。不要。拿它下巴就好。对。等一下，我去拿。我的天啊，你还是不要看了，婷婷。哦，不敢看，我觉得心里好难受。我们刚才也没敢问，什么都没敢说，因为怕它不给猫我们，直接拿了就走了。因为现在也不知道这个伤口是什么样一种情况，也猜不出来是什么情况下能弄成这个样子。对，干脆就让我。可能很饿，我觉得。哦，他是真的饿了，他想吃东西。那屁股这边，他没做过绝育吧？啊？没做过绝育吧？没有。我们送他的时候，因为他还小。我们送他的时候是4、5个月。对，那时候还小，所以没有做绝育。然后我们跟那个领养人说，就是到点了之后，他去做绝育的话，我们可以出钱，然后他都没有让他去做绝育。给他戴一个套吧。我上次有一只猫也是长蛆，屁股里长蛆，但它就一处位置。然后它蛋也被蛆吃完了。啊。对。张医生，他可以吃东西吗？可以吃。你要不给他弄点吃的好？就去把那个罐头拿给他。钥匙给我。先全力人先试试吧。麻醉下去，然后清理，然后看怎么样。一般如果是明天就能看到效果的，就能不能控制这个感染。对了。那就不刚好了，没有吃东西。啊，好，乖。好了，宝宝，好了。乖。哦，好。我不知道它这个伤口是怎么形成的。要么就是跟其他猫打架有个伤口，然后再被感染，或者是在家里怎么受伤，我也不清楚。因为像这种，我觉得应该是瘫痪猫才会出现的问题，对吧？它一般是在就是长期摩擦，然后整个后面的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。它没有理由说一个家养的猫会这样子的，除非它是关在很小的笼子里。
对吧？它不能动，然后吃喝拉撒在里面，然后屁股就烂掉了，这种才有可能。因为你就算打架，那个位置不好伤了呀，那尾巴下面怎么伤嘛？刚才那个人还在假惺惺的哭，你是但凡有一点良心，你提前一点跟我们讲是吧？他受伤的时候就跟我们讲。好，没事，就不会搞到这个样子。他说他住院，那你住院你手机不是一样在用吗？对不对？对啊。已经蒙过去了。消炎了这是？不是，这个是润眼睛。这起码1个星期了，是不是？他这个肉烂成个空洞，1个星期好不了了，他可能要半个月以上，甚至要1个月。我是意思是说，他起码伤了1个星期了。这个肯定的。对啊，他这个肯定不可能是刚伤的。我真的很想去网暴他，你知道吗？我从来没有这么想去网暴一个人，太过分了。这个怎么说呢？你去网暴他的话，到时候你是犯法的。他害了一只猫呢，他也不用负什么刑事责任。我现在就怕他还去领养啊，就是。怎么会这么多伤口啊？就不知道啊，伤口又多，面积又大。伤口有很多啊。下半身全部是伤口，你看大大小小的，就这种很像褥疮，我就觉得它是，你看这两边都烂掉了，屁股两边都烂掉了，下面全部烂掉了，看到吗？那里面有蛆，屁股两边都烂掉了，很大的洞。如果你们要做这一期视频的话，最好是等它能治好再一起放上去比较好。没有办法的，现在是很多人都看着他这件事了，所以哪怕是他领养出去，人家也会问他现在过得好不好。就如果不行了，也是要讲的，只是这样而已。下午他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在那边跟我一直在那里哭。我说他妈什么情况呢？那是，我说你这个有话说清楚呀，是不是？那你话也说不清楚，就在那里哭，妈的烦起来了，真的是。然后我问他怎么回事，他说猫出血了，有很多血。那我说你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受伤的？是不是伤口在哪里？你说你赶紧能带去医院吗？赶紧带去医院。他说他妈的猫找不着了。哦，就是猫受伤了，然后找不着。对。我觉得猫根本就没有丢，他本来是想告诉你猫死了的，猫不见了的，然后这个事就算完了，你知道吗？谁知道你又叫他去找了，然后他又觉得说他不去找的话，怕你找他麻烦，然后他右手找到了，这个猫能跑去哪里啊？它连路都走不了，它去哪里？不可能不见了，是不是？连脚上都是蛆。最大的是3处是吧？这里。我怎么感觉这里像是刀割的，像是钝刀割的？所以说它的伤口到底是怎么形成的？对啊，感觉这里像是割了3刀一样。到底是怎么弄伤的？只有他主人知道。是，只有他自己知道。别动啊，有一点痛，别动啊，马上好，马上好。肯定痛。能不能直接我拿着他的手直接冲他，冲到那个，直接用双氧水来冲他。我来了。今天是最多的蛆，明天就是每天这样。每天清理。每天清理，清理个3天就不太会有了。但他这个感染这么严重的话，容易。所以说，每天给它输点液，输液挂盐水。这里比较多，可能一次有一次的消的。就只能慢慢来了。最大的好像就是这个哈。这个伤口是最大的。忍一下啊，忍一下，待会给罐头啊。忍一下啊，忍一下。你看这个里面
刚才还没有看出来这么深。你。医生去给你放在这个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它一边动，那些虫子就一直往下掉。要不要再追加点麻药？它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，那就再来一点吧。把它带回来一点。要不没有办法好好弄。刚才又补了一点麻药。那你涉水是什么？那个是润眼睛。要不他打了麻药以后，他眼睛不闭合，容易干燥。天哪！什么又忘了？我觉得你心里已经弄了这么多了，还有这么多。是啊，我也是啊。以前看到我都得。我虽然很怕，但是我没有，我得坚强一点。现在清理的差不多了。大部分都清理掉了。他还在呼吸吧？呼吸的。我有拍他这个。看他伤口，这样的话就干净很多了。对，而且水肿也没有那么严重了。这里都干净很多了。张医生他们这种心理承受能力好强哦，好真的是。我们拍这个还不知道能不能发，因为他这个太血腥了。一个是太血腥了，另外的话，他们观众看了这么多蛆虫的话也受不了。这个伤口是不能缝合的，因为缝了以后化脓会很严重，就是他这个创面太大了。顺便给张医生打一波广告。张医生不缺。不用。有名的医生都不缺。不用把我店面放上去。基本上都看不到血管了，那么细一条，肯定还很硬。这么细的一根血管，试看吧，能不能扎进去？也不一定能扎进去。你行的，我相信你行。连小熊那个那么小的小蜡烛，你都给它导尿导出来了，这个肯定行。但是它不一定有回血。哇，厉害，厉害！还能打？放心了，打进去。看到他有跳蚤，待会你回去要先洗澡换衣服。我也是。这2天先买点罐头过来吧。我那里有，不要买了，我有很多。我们家猫现在不吃罐头。万师傅看到了，不知道多难过。万师傅好喜欢他们，因为他们总要去拍片，所以他才不领养了，要不他很想领养。那到时候那些腐肉需不需要到时候就给它切的？他每天都会给它清的，就你不清的话，它长不起来了。就是每天都要给它清创，所以才要最好是留在医院里，这样子他每天都可以帮他，医生空了就可以帮他清理。不能用猫砂啊。因为它伤口太烂了，用了猫砂的话，可能会感染伤口。它这个尿垫换的勤快点就可以。那就辛苦医生你照顾。张医生，我先给你交一部分钱吧，等到那个再接他的时候，我们再一起算账。可以啊。先交多少？先交个500吧。行。第一关麻醉关已经过了，剩下的真的就是看他自己了。然后等他好了，我们再来说怎么去追究那个人。要公开我们也不会违法，就是该码的都码，让人家知道这个区
对吧？几几年生的这个人，他来领养，你就不可以给他领，就可以了。就肯定我不会去网暴他，或者是说去彻底的曝光他，让人家去人肉他，对吧？不能为了这种垃圾，然后让我们犯法。看他醒了，我们走吧。你饿不饿？我不饿。现在这个看过，大家都会没有胃口。醒过来了。好了，我们走了。医生，你是等他点滴打完再走是吧？哎，是的。好的。好，那明天再来。行，那我们先走了。那我们先走了，医生，辛苦了，拜拜。拜拜。现在是晚上11点了，从医院出来，然后我们准备把喜猫先送回去，太晚了，它一个人我们也不太放心。终于到家了，然后外婆刚才说狗一直在门口等我。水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妈妈关灯，等一下，先把灯关了，别浪费电。进去了，哎呀，好乖，好乖，我在。来，我要去吃饭。妈妈一天都没有吃了，饿。你吃过了，我知道。外婆刚才说已经给他们吃过饭了，她一直在门口等我。医生说我今天回来肯定吃不下饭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好像没有这种感受。我还是很饿，我现在要吃。回到家之后呢，我是洗了个澡，洗了个头，因为小傻咪身上有很多跳蚤，这说明呢之前婷婷给她买的驱虫药都没有用到。那这些驱虫药去哪里了呢？在3月的时候呢，婷婷就发现她有在给猫吃廉价猫粮，当时就问她，也商量过要不要把猫领回来，但是她的意思是说她对猫已经有感情了。而且呢，他是很爱猫的，只是能用在猫身上的钱并不多。那我们自己也是养猫的，就是很能理解，就是如果是自己从小养大的猫，肯定是这种感情是很难割舍的，所以也就没有把猫领回来。只是说他既然给不了猫更多好的，那我们可以从我们这一边来弥补。所以婷婷会给他定期的买猫粮、买罐头，还有猫的一些用品什么的。这也是现在我们最后悔的做过的决定。看到评论里大家都在说我们应该去追究他的责任，可是要知道现在没有反虐待动物保护法，婷姐夫连夜就要去他家打他，但是为了一个这样的人渣，然后把婷姐夫再送到派出所去拘留，我觉得更不值得。眼前呢，最该做的事情，当务之急就是让小傻咪尽快的好起来，能活下去。等他的伤情和病情都稳定之后，再来研究怎么合法的去曝光他。当然，在公开曝光他之前呢，我们首先会把这些他之前的领养资料发给一些大的领养群的群主，让他们规避这个人去再领养猫。不管小傻咪受伤的真相是什么，这个领养人他没有照顾好猫，没有在猫受伤的时候第一时间给到它救治，他就不配再养猫，没有资格再养猫。我们发这个视频的原因呢，就是想告诉大家，救助不易，送养更难。希望大家在看到小傻咪的经历之后，不要再抱怨领养的门槛那么高，条件那么苛刻。视频的最后呢，我想再一次大声的呼吁，反虐待动物法尽快出台。谢谢大家看到这里，还想提醒所有的做救助的爱心人士，在送养的时候必须严格审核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奶奶在呼吁了，不着急啊，肯定会立法的，放心。其实要是我们一开始知道它这么严重，我们可能都不会拍这个视频，对吧？我们只以为它是一个小的伤口在后面，看照片就只有小小的。对，只是说化脓了有蛆，但是没有想到是这样。